摇滚团体的 1975， 早前到马来西亚音乐节表演时，在台上公开批评当地 LGBTQ 法规，甚至上演男男热吻这个举动，就惹怒了马来西亚当局，导致音乐节整个被取消。而 The 1975 预计25日在台举办演唱会，没想23日主办单位却突然宣布台北演唱会取消。声明中表示 ，The 1975 从不轻易做出取消演出的决定，并且一直非常期待能与台北歌迷见面，但很遗憾因目前情况只能取消原定的演出。消息一出，许多歌迷崩溃，直呼台湾明明是同性婚姻合法国家，怎么会烧到这里来？台湾不是马来西亚，取消的太让人措手不及了吧？粉丝们纷纷猜测，取消演唱会是因为与在马来西亚的行为有关，引起热议。